静吗？不是政治，不是财经，不是体育，欢迎收看11月17号的《就是娱乐》，你远一点啦。好，我是怡佩。今天我们要来关心什么娱乐新闻呢？首先要来看到就是好久不见的赵又廷。赵又廷呢，他最近拍了新电影，而且是演古装哦。赵又廷在里面演的是一个大侠的角色。那你知道演古装又演大侠，免不了就要打打杀杀，有很多动作戏嘛。那赵又廷就说啦，他以前演痞子英雄出身的，那些动作戏应该都难不倒他。但不晓得是不是因为太自满，人真的不能太自满，也不能太 TK。他说动作戏难不倒他，没想到他在拍这一部古装戏的当中，受了有史以来他从影以来最严重的伤。什么伤呢？听说他肋骨被打断了。是肋骨哎，听起来就好痛哦。赵又廷和倪妮最近合作了一部新戏，倪妮在剧中饰演一个被蛮族绑架的公主，等着赵又廷和吴镇宇来英雄救美。但是他的英雄赵又廷戏里打的帅气，在戏外却受了从影以来最严重的伤。那场我跟梦瑶，我在跟树妖打架，然后他们就是扫我的腿，我整个人就自己跳起来，然后落地在地面上，那其实挺安全的，因为这个动作不难。然后地面上也都是土跟落叶，其实是没事的。但没想到呢，就是我跳起来的时候，我的剑鞘插进了土里，然后我整个人就横的落在我的剑鞘上，就变成一个 T 字形的在空中，然后我的肋骨就这么断，也其实挺丢脸的。小编来不及做动画，只能 P 给大家看，真的是蛮丑的。有请凶手奚梦瑶出来自首。其实我是一个非常弱的人，在各种肢体上，然后各种打的方面，只要动都不太行。所以我自从这次拍完之后，我有一个心理阴影，就是我给 Mark 打骨折了。演员拍戏敬业是很好啦，但是也别忘了要注意安全哦。这是娱乐北京采访报道。还好赵又廷他现在已经好了，也祝他呢已经康复。那最近提到了拍新电影，其实有很多电影都用。导演都用了一些很厉害的技术，我们来看看是大导演李安。最近他用了一个技术很厉害哦，我们刚已经有问过我们的资深摄影师，听说李安用的技术是每秒120格 4K。 观众听一定觉得不飒飒，我跟大家形容一下，你知道摄影师为什么推我这么近吗？因为李安导演用了120格，但是我们现在在拍我这个摄影机只有30格而已。意思就是说，如果是120格的话，你就不能推离我这么近，因为我所有的细纹啊、什么雀斑啊，全部都会见光死。所以虽然这个是30格，你还是远一点，远一点，远一点啦，哈。啊，意思就是说是高画质的意思，120格 4K 嘛，哈，很厉害，所以备受瞩目。然后另外一位国际的大导演张艺谋，他最近听说他对 VR 虚拟实境很有兴趣哦。还记得张艺谋之前拍了一部电影叫做《满城尽带黄金甲》吗？哇，那一出来，所有的宫女都波涛汹涌，波涛汹涌。如果是用 VR 虚拟实境的技术来拍像这样的电影，哇，那肯定会大卖哦。国际大导演张艺谋暌违三年，即将推出他首次执导的英语 3D 电影。新片的卡斯不开玩笑，除了找来好莱坞巨星麦特戴蒙主演，配角们也都是中港台的一线演员，中西合并的高颜值组合超养眼。今晚你想要选哪一个？不过这次张艺谋跨界出席的活动不是要宣传电影，而是要来和大家聊聊未来的 VR 世界。凡是所有跟影像有关的技术革新，我都特别感兴趣。但有可能轻装备化乃至微装备化的时候，你估计你就离不了了，就跟你将来离不了手机一样，你就离不了，而且你随时随地在两维三维虚拟现实空间中转换，你随时转换，不知道未来的世界什么样子。导演讲得好玄好妙，我来翻译翻译，就是当 VR 设备变得像柯南的眼镜一样轻巧的时候，大概就会像手机一样普及，大家都可以自由穿梭在虚实之间，想象力就是你的超能力。也许最后所有的人距离既遥远又近，我们大家天南海北在开会，我们还可以互相牵手，互相拥抱，说不定打个喷嚏还传染感冒呢。这是娱乐北京采访报道。再来看看很漂亮的陈怡蓉，她在今年九月之后结婚了，结婚之后去度了个蜜月之后呢，首度是公开露面了。当然记者就很好奇啊，就私底下跟老公的相处如何。陈怡蓉就说了，很害羞说，哎呦我很怕哦，最怕就是睡到一半的时候老公来揪。啊，是揪什么？
哎，你不要想歪好不好？是不是有一点想歪？她说睡到一半的时候，老公揪她去跑步，是跑步好吗？大家不要想歪。所以我就说啦，哎，这个陈怡蓉的老公，你也不要只是揪陈怡蓉跑步嘛。这样子宝宝，因为记者都很关心说啊，你们结婚之后宝宝有没有着落啊？你一直揪跑步，宝宝怎么可能会有着落呢？揪一些别的吧。幸福人妻陈怡蓉16号出席马桶品牌活动，这也是她婚后首度公开露面。陈怡蓉也说，婚后最不习惯的竟然是每天都有人叫我起床。其实我们大概也交往了2年多啊，现在还属于新婚期，所以应该也不会有太大多大的那个情绪上的转换。应该约莫再等个10年后啊，可能就会有前后不一样的对照。脸上洋溢幸福笑容的陈怡蓉也提到，老公竟然会主动邀约，哎呦，是跑步啦。他很爱跑步，然后我很爱睡觉，他都会剥夺我睡觉的时间叫我去跑步，就是可能就是挤满5次要听一次这样。婚后新房设计都一手包办的陈怡蓉，竟然从小就对厕所情有独钟。我小时候就很喜欢厕所啊，就是小膀胱啊。所以就是小时候就是很喜欢去厕所，然后因为我觉得厕所是一个很私人的空间，所以有时候想要一个人的时候，想事情的时候，家里就是家人都在的时候，我就去厕所坐一下这样。9月在清迈完成终身大事的陈怡蓉与老公婚后依旧甜蜜，至于生宝宝计划就一切顺其自然咯。就是娱乐台北采访报道。好，回到我们就是娱乐的 live 直播的现场呢。其实我们在这个礼拜每一天都要教大家来做好吃又健康的料理，而这个礼拜呢算是就是娱乐的小朋友周，每天的料理都跟小朋友有一些些关系。但我们今天很厉害，我们大手笔请到两位当红的美食节目的主持人，他们平常很会煮家哦，所以今天两位来 PK 一下。当然呢，就跟我们之前的游戏规则一样，因为如果是我吃的话呢，或者是营养师吃的话呢，大家都会讲一些客套话，所以我们就请到了最不会讲客套话、最诚实的小朋友来当关主。所以今天请到的是我们蒋伟文 Jacko 哥。选我！现在已经开始拉票，对不对？听说小朋友是评审嘛，对不对？是。对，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小朋友吃的东西上面叫着手，就是小朋友对看那个视觉效果很重要。对，但我觉得今天 Jacko 哥蛮吃香，因为你们家的小孩也是处于有一种挑食的年纪，对不对？因为一个是1岁，一个是3岁。对，那3岁这个已经开始会挑食，比如说绿色食物他不太喜欢吃，对，或者说他没有吃过的东西，他会觉得有点担心这样子，所以你就要想办法，让他吃下去。很多人其实常问我这个问题，是啊，我后来发现了，不管你怎么把这个食物切小丁啊，把隐藏在肉丸子里面啊，或者放在咖喱饭里面啊，或怎么样，最棒的一个方法什么？你知道吗？什么什么？让他饿一点。哈，你这没有在虐待小孩吗？没有，就是说你不要给他这么多乱七八糟的点心，了解，你只给他吃正餐，是，而且吃不完那就收走，没关系。你说你不吃了，那就收走，让他饿一点，下一餐他觉得哇塞，我好想吃东西哦。所以是用很极致的方法，哎，这是最棒的方法，这样他才了解说食物双面要赶快把它吃完，趁热吃，而且他饿的时候呢。不要说绿色的、紫色的、黄色的，什么颜色什么颜色他都会吃下去。对，哎，我觉得这招各位电视机前观众跟父母都可以稍微学起来， yes， 对不对？好，接下来呢，要跟今天我们请到要跟 Jacko 跟 PK， 就是我们的阿娇姐。Hello， 其实我有一点没什么信心哎。为什么？因为你小孩已经大学了吗？对，因为那时候他们给我这个主题的时候，其实我犹豫了一下，是因为我算一算，我掐指一算，我儿子已经大学，而且今年大一了。哎，但是我想说。4岁到学龄前，天啊，我已经忘记他这个阶段是吃什么东西了，有一点忘了。但你总会记得说小朋友不喜欢吃什么东西，喜欢什么东西吧？对。但是因为我儿子太好养了，对，在他成长的过程里面，他其实只有两样东西不吃，是，就是苦瓜跟姜。苦瓜跟姜，我小时候也不吃啊。其实连很多大人这个都不接受，对不对？所以就我。在他很小的时候，我也没碰到什么障碍。是，但是你当然说小孩子挑食一定会有的。那一般的处理的方式，像我觉得 Jacko 那个方式，我觉得可能现在年轻的爸妈可以试试看，要狠一点。像我们以前都不敢，你知道吗？就追着孩子跑，是，不然就是会很耐心的把它打成泥，做成什么花样什么的，或者做一些很可爱的便当的造型，对，然后诱惑他吃。我曾经就有一次，就是做到很可爱的那种饭团的造型，然后把他不爱吃的东西包在那个饭团里面，你知道吗？
我儿子一一挑出来。对啊，小朋友都一定会历经这种菜肉分离的阶段。对，但是我觉得你今天不能借口，虽然你儿子已经大学，但是今天要努力 PK 一下哦。好，我们试试看，一遍一遍一遍，选我。然后接下来呢，提到了营养的部分，我们当然请到的是营养师刘依霖营养师。大家好，但我今天不虚伪，我今天很犀利。对，如果他没有讲错的地方，一定要一一把他们挑出来。对，而且我是不客气的，而且你知道小朋友真的有一点难搞哦。对，因为小朋友真的前几名的蔬菜，包括青椒，包括苦瓜，还有茄子，甚至于芹菜这些，他们都不爱。好，究竟我们今天料理当中会不会出现这些以上的食物呢？我告诉大家，不会，因为今天两位带来的都是小朋友很喜欢吃的。广告之后跟我们学一下。Jacko 哥带来的是玫瑰苹果派，要 PK 阿娇姐的马铃薯球饼干棒棒。广告之后 ，Jacko 哥第一棒上场。今天我们的就是娱乐，就是要关心小朋友的健康，不只要健康，还要吃得开心。当然，身为我们今天的来宾，其实都是身为人的父母啊。但是呢，小朋友希望可以，他们可以健健康康的长大。但是小朋友在成长的过程当中，有一些 trouble 是你没有办法去预期，譬如说身体突然出了哪些 trouble， 而且父母会很焦虑，对不对？嗯，像我小孩就是他三岁嘛，嗯，三岁的中正哥就有异位性皮肤炎，是，那就是他吃什么就很容易过敏，比如说鸡蛋。牛奶、酱油，酱油也会，因为有麦麸在里面，酱油它也会过敏，所以酱油我要用，很难避免，我就要用黑豆酱油，就是它没有麦麸在里面，纯的那种，所以我们加酱油就用纯的黑豆酱油。那你怎么发现他对这些东西过敏？当尤其是酱油，他因为他两岁的时候，我们就是比如说给他吃牛奶的时候，他就开始过敏了，所以就不能喝牛奶。然后酱油其实你做很多料理，红烧肉啊，任何东西都会用到酱油。我就觉得奇怪，为什么吃鱼也过敏，吃肉也过敏，吃什么都过敏？我就想是不是调味料呢？我干脆都只用盐巴跟糖就好了。用盐巴跟糖它就不过敏，就没事。我发现那可能是酱油哦，所以我就把酱油换掉了，换成黑豆酱油就好多了。是，但是因为它不能喝牛奶，所以我一定要找别的优质蛋白质，就换成豆浆。对，还好它豆浆不会过敏。因为通常牛奶会过敏的小朋友，是不是豆浆都还 OK？通常如果是异位性皮肤炎的小朋友啊，大概会是因为遗传的关系。嗯，那跟食物的话，每个人的特性都不一样。嗯，像如果我们两个都有异位性皮肤炎，有可能我牛奶过敏，但是他没有。嗯，所以像 Jacko 他其实是要试看看有没有发作。对，那通常比较前几名的过敏源，大概就是第一个就是你刚刚提到的牛奶。对，然后还有另外就是所谓的蛋的部分。鸡蛋嘛。对，然后还有就是所谓的有一些是麦麸类的，或是麦类的，有炖面啊，或是有一些果粉的一些油。炸的东西它其实也会过敏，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国人常看到海鲜，然后水果里面的芒果，其实这些都是属于比较容易过敏源的，但是不是每一样都会过敏，可能要试试看。那甚至有些小朋友可能吃完之后过敏，当下是过敏的，可是隔了三个月之后，你再慢慢给他，他就没有过敏了。那事实上他是就可以适应了。了解。可是讲到那个海鲜过敏，其实很可怕，因为。我儿子曾经发生过两次，都是非常危机的，因为我们一开始都不知道。嗯，那有一次就带他到一个就是台北很有名的日本料理店，然后我们就点了一个帝王蟹。然后因为你知道吗，就是父母爱孩子都会这样，你多吃你多吃，什么都给他吃。那天吃完回去，吃到进急诊室的。对，那天吃完回去之后，他就突然整个人肿。对，整个都肿了，然后身上都是一包一包，然后血，他就是眼睛往上掉白眼，好夸张哦，然后真的是口吐白沫，然后我们量他血压已经掉到40-50了，对，然后我们就已经车子开到那个急诊室的门口，可是我那时候因为我们身边刚好有跟我们一起去吃饭，有一个是急诊室的医生，他就先叫我们吃了敏甘霖。敏甘霖、一个成药，对，一个成药，对 对，他叫我们先吃，我儿子吞了3颗之后，其实就好很多。对，然后我们那时候还傻傻的，不知道原来他对甲壳类会过敏，我们还不知道，而且量又可能多了，太多了。对，然后再来第二次，是我们到平林去露营的时候，那平林那个附近有溪，朋友们就好玩，去抓了很多的溪虾。然后抓了西虾也一样啊，他们就现场炸的好酥香哦。那表示他对海鲜不行啊？他就对其他海鲜都 OK， 带壳的是不是？带壳完全不行。对，那你西虾真要命啊！西虾是你连壳都得吃，因为我们想说他吃虾没问题，因为吃虾会剥壳，那吃虾肉没问题，所以我们也想说西虾没问题嘛。也那时候只是想说螃蟹不能吃，是，那我们就让他吃虾，就吃了虾之后，他那个
连那个壳一起咬进去，那一天差一点死在瓶里。哦，好夸张哦！所以你看，超恐怖的。即使是你小朋友现在都已经大学，但是回想起来还是觉得心有余悸耶。对，所以刚刚那个刘老师刚刚提到的这一点，我们后来也想说，他这么大了，他就很好。小孩有一次就跟我说：“妈，那如果以后我的老婆要害我，是不是他拿了一些那个什么甲壳素，然后磨成粉，然后我就会过敏死掉？”是。然后我就说：“对，儿子，这样子妈跟你讲，你要慢慢练习。”我们一点一点练习，然后看你的身体能不能一点一点的适应，以后你就不会害怕任何甲壳类的东西。所以我们前阵子就是螃蟹又大出的时候，是，然后我又买了又吃，我就跟他说你慢慢试，你儿子真好命。对呀、啊，从帝王蟹细细螃蟹，对，然后是。可是那天吃螃蟹，第一天吃还好，第二天吃就失败了。没有啦，就是过敏的食物，如果你已经知道，就当然是尽量避免。尤其是小朋友不知道，觉得好吃，吃了就会有问题。但是刚刚 Jacko 哥有提到说异位性皮肤炎，我相信可能也有很多父母因为小朋友有异位性皮肤炎，很困扰。有没有什么东西是尽量不要吃的？有，其实针对小朋友异位性皮肤炎啊，包括我们提到所谓的香精跟色素这些东西，那来自于哪里呢？可能你比如说你平常给小朋友吃的一些软糖啊，然后或者是有一些饼干它带有颜色，甚至有些妈妈会给小朋友果干。对，那有些果干吃完之后，你会发现小朋友嘴巴都是红色的，是或是黄色的，色素嘛，对，或者是所谓的生日蛋糕，帮小朋友庆生啊，或是漂亮什么颜色，或是上学的时候庆生，它里面上面可能我会有一些就是海绵宝宝的黄色。对啊，或者是说什么一些海贼王的颜色乱七八糟的，那这实质上说虽然是食用色素，可对小朋友来讲可能会并发一些所谓的皮肤发炎或是过敏，那甚至于严重的异位性皮肤炎可能会合并一些所谓的气喘过敏，所以刚刚其实提到它其实是有危险性的，所以你爸爸妈妈还是要注意。那唯一的一个方法就是记录，通常如果在我们营养师这边的话，记录每天小朋友吃什么，对，吃什么，然后你可以回溯，像你可以回溯说啊，原来是我前两天可能吃了什么东西特别大量，然后导致他过敏，我们就会请他先把它停掉。是，今天两位带来了似乎都是非常好吃，所以我今天没吃晚餐，就是要享用你们煮的东西。你有投票权吗？我没有投票权。Sorry， 虽然我是半个小孩的感觉，因为我也有点挑食。但今天 Jacko 哥要带来什么？是的，我今天要带来很简单，就是 I have a 玫瑰，I have a 苹果来这招。玫瑰苹果派。哎呦，玫瑰苹果派，你看，光看它那个成品就很诱人。但是我们那个摄影棚里面都要讲求简单方便。对，简单吗？我们国人就对派就很难，就觉得很难做了，就太难了。你苹果派要做这么漂亮，就觉得会不会很复杂？是。今天教大家这个玫瑰苹果派，其实大概只要十分钟，五分钟好了，五分钟就可以做完了。我跟你讲，我真的会在旁边计时哦。四分钟。四分钟的。四分三十八秒。一下就可以做完了。对，那阿娇姐，你预告一下你会带来什么？其实我今天做的也是小孩子会非常喜欢的马铃薯球。哎呦，那因为我做了一点小小的变化，因为我觉得每个孩子都很喜欢棒棒糖那种感觉，是，那所以我就把马铃薯球把它的外形做成像一个棒棒糖的感觉。对对对，那你们两个已经测全测好了吧？不然就男生先上场、啊。可以，我先上好。要不要？好好。那广告之后 ，Jacko 哥说是什么？四分三十八秒，他要来完成这道。I have a 玫瑰 ，I have a 苹果。玫瑰苹果派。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的，我们第一棒派出的是 Jacko 哥，到底要怎么能够做出这个跟上述图案一样玫瑰苹果派这么漂亮呢？是的，而且我这个做法很简单，你学会以后你做的绝对长这样子。真的假的？绝对不会错，好不好？你只需要什么？因为苹果派一定要苹果，当然。另外一个呢，我们使用的是酥皮当做它的派皮哈。你完了。那如果有的人对吃酥皮可能过敏，或者不喜欢吃酥皮，你可以用吐司把它压平也可以，这两者是一样的。Jacko 哥，你知道我们虽然今天营养师并没有加入评分的标准，他没有加入评，那我们用酥皮就好了，酥皮又简单又好用。他会念你，因为我们今天要做给小朋友吃的，对，要健康。酥皮可以吗？热量太高了，热量太高，对，好，他已经在反省了。我在反省，第一件事要做成有一点水哈，对，水里面呢，我们加两大匙的这个柠檬汁在里面，待会切苹果片的时候放进去，它才不会变色，比较氧化。OK， 苹果很简单，先把这个皮外面不要削掉，洗干净就可以了。对，切开了以后呢，直接放这样子，然后先把那个蒂的部分先把它切掉，这两边我们不要，和尾巴切掉。不要
这够简单了吧？很简单，应该大家都会，切一切就好了，对不对？然后剩下这边就把它切片，这里的片呢不要切太厚哦，不然待会你的苹果会太脆，就不好变成玫瑰片。可是如果是太厚的话是不好卷嘛，对不对？太厚的话不好卷，因为它会太脆。对，你知道像我们这种，如果说你看苹果，如果现在我们要卷的话，对，它会不会变成这样？哦、会，它会裂开来，有没有？它会裂开来。所以说你一定要片，你要切的薄一点，像这样子。是。像这样子，0.1、0.2左右、它本身就已经软软了，有没有？对。待会我们再用微波炉加热3分钟。对。我们把它放在这个放到这个叫柠檬水里面去，然后待会我们就放在微波里面去加热，是这样它就会软化，好不好？所以如果是苹果再加上柠檬的话，就是会防止它会变黑黑的，是不是？对，其实因为苹果它本身多酚类很多，我们就讲苹果多酚嘛，其实是抗氧化。那这道菜其实如果在小朋友的一个点心里面来吃的话，其实是蛮好的。为什么？好了，我今天先赞美它一下哈。对，因为苹果其实它是属于，尤其它是带皮的，所以它纤维很高。那现在很多小学的小朋友啊，其实都有便秘的问题哦。对，去上学都不敢上厕所，然后便秘，所以其实它有带皮的苹果，纤维高之外，我提醒就是说，在吃这样子的点心的时候，其实要多喝一点水，因为对纤维高多喝点水，它才可以帮助排便。然后另外呢，如果你不喜欢吃水果的小朋友，其实这一道菜也很好，就是它等于是把水果去入菜，是对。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苹果我们刚刚没有去籽嘛？对对对。那在家里去籽的部分，你可以拿像这样的模具，或者你没有模具的话，你拿任何的这种空的瓶子，它的瓶嘴都可以，瓶盖就对了，直接把它这样剪掉就可以了，这样它就会变成、这样就把它籽去掉了。上到一克耶，对，你就不需要用刀子去慢慢刮，这样蛮方便的。而且你可以把它叠起来，全部把苹果片都把它叠起来，对，然后直接这样把它画下去，任何的瓶盖都可以。提醒一下，如果家里有小朋友或老人家，苹果籽是不要吃的。对对对。因为如果你每天都吃苹果籽，它其实有一点微量的青酸，所以对小朋友来讲，他会肚子痛不舒服啊。因为有些老人家也会啊，就懒得，我阿公阿嬷就懒得削苹果，他就直接整根拿起来啃啊。那苹果籽是不能吃进去的，籽是不能吃的就对了。OK， 那如果西瓜籽可以吃吗？西瓜籽没有关系，但是就会消化不良。Okay, 了解。但是如果你因为你刚刚提到说，如果小朋友有一些便秘的问题，其实皮可以留着。对，如果是小朋友在吃苹果便秘的话，就是苹果皮留着，但是要多喝一点水。是。就比如说你可以搭一点蔬果汁之类的。那如果小朋友他现在是属于比如说像拉肚子啊、腹泻的时候呢，那我们要把皮削掉。是。那皮削掉的话，里面有果肉，那果肉里面还有果胶。对。果胶它有一个功能，就是它可以吸水。所以它比较不会让你像小朋友这样一直拉肚子、拉水这样子。对，所以如果不同的症状，你可以用不同的方式。可是这样听起来很好用对啊，苹果很好用，难怪有俗话说得好，什么 Apple a day keeps the doctor away 嘛，一天一苹果，医生远离我。没错，好，这边看一下这边苹果进去以后，对，那里面有柠檬汁嘛，是这样子，你把它放进微波炉。微波炉加热三，这是烤箱啊。对不起，这是烤箱是吧？放进微波炉加热3分钟。我们这边有微波好了，微波好了以后，苹果变这么软，你看。变非常非常软，也太软了吧？对，它会非常软。你可以摸摸看哈，这样的苹果就容易来做雕塑了哈。拿起来看看，苹果片超级软的耶。是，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来处理这个非常的健康的派皮。派皮呢，你从那个冷冻库拿，它是很硬的，所以你要放凉一下。对，放凉以后它也会变软软的。对，然后这时候你把它放砧板里，你先把它切成一半。好，像这样先把它切一半。好，还有一件事要提醒大家，因为我们要把这两张派皮粘成一张变成一条，所以你上面呢要稍微撒一点面粉在这上面，撒一点面粉。对，因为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派皮你它是有点油油的、黏黏的，对，如果你不撒面粉，它会粘在你的砧板上面，你就很难作业了哈。这时候把这两张派皮，我们把它变成一张哈。对，所以这个苹果派其实又名字叫做魔术苹果派，现在把它变魔术了哈，预备。你好，你好聪明哦，因为你只要讲魔术，小朋友都很喜欢。对，好，我们稍微把这个粘接的地方用手这样压一下。然后拿出这个擀面棍来哈、所以你是切一半之后把它粘成长条形的。如果你家没有擀面棍，对，如果没有的话，没有怎么办？你可以用宝特瓶，或是酒瓶，或是米酒瓶都可以，滚一滚就可以了，像这样子哈。你看 ，magic 变成一条了，好厉害哦，好厉害，小朋友，好想吓谁、这样粘成一条，这样就 OK 了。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已经完成派皮了哈。然后接下来我们拿一点。果酱，手工天然非常有营养的果酱。你确定？你确定？你确定？你说谎。
这是制作单位准备的。我们家的话，你可以用蓝莓，蓝莓煮成果酱。而且你刚刚原本没有那么说，营养师一坐进来就说，哦，这个手工天然的。对，他看到我，他就说，哎，你今天来的，我应该改吐司的。他整个就很。如果在家里的话，你可以买蓝莓，蓝莓只要加一点点水，然后直接把它煮滚了，然后把它压碎，就变成蓝莓果酱了。想要问一下营养师，什么样的果酱对小朋友来说是比较好的？应该也是有分吧，不同水果。对，不同水果。其实像刚刚提到，其实苹果也可以做成苹果的果酱。对。然后另外呢，前阵子那个百香果，百香果也膳食纤维很高。然后对小朋友来讲，因为它维生素 A、维生素 C 都高，所以它其实都有护眼的功能。了解。对小朋友来讲，如果常常念书的，那倒是蛮好的。哦，小朋友现在应该不是说常常念书的问题，是常常打电脑，对，看一些三 C 产品的问题。好，果酱我们稀释到这个程度。有点稀稀的。对，稀稀这样子。稀稀的。然后呢，你在派皮上面呢，中间先画一条。我觉得这个可以带小朋友一起做，对，小朋友会超喜欢的。就这样，那这个待会是给这个苹果派一点甜味，对 对，然后也是粘着这个整个过程哈，这样粘着起来，这样就 OK 了，不用太多。然后接下来这个我们苹果这是已经微波过的，软软的哈，我们把这个外面皮的部分把它放外面，像这样子，然后很简单的把它并列起来。你是说排在边缘上是不是？对，排在边缘上面，叠上去，一个叠一个，层层叠叠的，层层叠叠的样子，像这样子。那如果你这个苹果片呢，你叠得越稀的话，不要太密的话，你的花朵会开得更盛。如果你把它排得很密集的话，你的花朵就像花苞一样这样子。所以是要小佩伯是说把它那个叠的部分就是稍微有点空隙，对，有点空隙，然后就开起来。然后因为这个苹果呢，它当初可能微波太久了一点。真的？三分钟微波就好。怪制作单位啊！不会，他们微波的。这样就可以了哈。好，你看一边已经排好了，这样子。你看到没有？看清楚吗？看清楚吗？这样排一边。这样排一边，有没有？有没有？排一边。然后这边是派皮，然后我们现在把这个派皮折上去。感觉很难呢。不会吗？就轻轻这样折上去。就把它这样子。然后把它盖起来。有果酱嘛？对。你稍微压它一下，让果酱产生这个粘着的作用。哗啦，完成了。这样卷一卷，我们要把它卷成玫瑰了。你准备好了吗？我准备好，但我觉得这个感觉很难呢。卷玫瑰就这样子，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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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卷卷卷就好了。卷卷卷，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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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掉了。没关系，玫瑰折进去就好。玫瑰花瓣有时候会掉出来。啦啦，噔噔，就这样子。那你可以稍微修整一下，因为我们这个苹果太软一点点，好漂亮啊！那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是一个非常的漂亮。然后你把它放在任何的容器上，或你可以这样子直接烤，或者你可以带。我们不是有那一种人家在烤饼干的那种烤盘，一圈一圈的，你就把它丢在那个里面就可以了。或者你如果没有烤盘，你可以用任何东西了，容器的碗，随便放个容器好了，像这个容器，好漂亮哦。它不容易散开，就算是这样，因为它是酥皮嘛，对，它一烤它会膨胀，对，所以你不用担心它有点散开，好漂亮哦，这样就完成了。是，但一次烤完以后，你放到烤箱呢，烤多久？烤多久？对，180度，对，然后要25分钟，25分钟，烤完以后就长这样子。烤完以后，我们现在已经有烤好的成品。对对对，太美了吧！对了，哇，超级美的耶！然后烤完最后一个步骤，最后一个步骤，少女心哦，是这个我想吃，还有最后一个步骤，因为圣诞节快到了，对对对，我们就撒一点点糖粉在上面，好圣诞节的感觉。这个我回家马上想做，有没有？就是没有很简单。可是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派皮可不可以用别的？他刚刚说可以用那个吐司，就变成把吐司可以，那相对热量会少很多，而且油脂会低很多。对，好，这样子撒完，我们就完成了下雪的玫瑰花，好美哦 ！Thank you。给镜头拍一下，超级美的。而且重点是因为我们的制作人是说我们这一趴要做10分钟啦，不然其实 Jacko 哥真的可以在4分38秒，4分38秒就完成。所以这就是 Magic 的玫瑰苹果派。好，等一下广告之后呢，阿娇姐压力可大了，她今天也要拿出这个薯泥棒棒糖的感觉要来迎战。我们广告之后换阿娇姐上场喽。
实我觉得今天的 PK 真的是非常有得比哦，因为呢 ，Jacko 哥刚刚虽然做了一个很漂亮又很简单的玫瑰苹果派，那个我好爱哦，好少女心，我也好想吃哦。对，那你怎么看都觉得那是大人的食物，有一点就是小熟女啦，对，少女的那种感觉。小朋友看得懂玫瑰吗？我不知道啦。现在小孩比较早熟，有可能会看得懂。他刚才做的时候，我一直称赞他，他一到那边去的时候，我就开始攻击他。真的，怎么这样？因为什么？因为今天阿娇姐今天做的食材的最主要的主轴是小朋友超爱的马铃薯。对，其实我今天有点小小的野心跟企图心，真的，就是我想要讨好小朋友，但是呢，我也想要讨好我们现场的营养师。哎呦，哎呦，这还蛮重要的。对，我有稍微就是顾虑一下这个营养师他会喜欢的那些东西。比方说，其实我准备的食材。我个人认为都非常的健康，健康对不对？那其实有一样东西是一配也非常排斥，我超讨厌那个的，又拿走。这个是青豆哦，其实我这一道里面呢，我会加了一些青豆或者是毛豆，就看你现在你买的方便买到青豆或是毛豆。那为什么我会加毛豆或青豆？其实营养师可以做最好的解释，因为毛豆是一个全方位的营养，是相当好的食物。其实因为毛豆啊，我们称为植物性的蛋白质。对。那刚刚其实提到很多人对动物性的蛋白质可能有过敏啊，那其实它植物性的蛋白质它里面还有膳食纤维，然后好的油脂，所以对小朋友来讲的话，它吸收又很好。对，但是他今天用的是豌豆啦。对，我今天是用豌豆的青豆。青豆其实跟所谓的里面的淀粉马铃薯，它其实是一样的东西，它都是淀粉类的。那所以我不吃青豆应该也 OK 吧？如果你不吃青豆，你就马铃薯可以多一点。哦，好好好，那也不要放青豆也 OK。对，我其实我觉得很随性。如果妈妈在家里面，你可以针对小孩子不喜欢吃什么，你就偷偷的把它放在丢进去就对了。那它做法很简单，就是这边有马铃薯、红萝卜、然后我加了一颗。蛋黄，哦，蛋黄，对，然后再加上你最讨厌的青豆，然后我再加一些坚果在里面，所以我其实是有考虑到营养师的想法的。是，那这些东西呢，我刚刚现在放的这些东西，你全部把它放在一个锅子里面，对，然后内锅不要有水，外锅有水，就是这样放到电锅，内锅不要有水，就是这些东西你都把它倒到锅子里面，对，然后你就放到这个电锅外面呢。外锅，所谓的外锅就是这个地方，加一杯的水，然后你再把你放好的这些马铃薯啊、红萝卜所有的东西放到电锅里面按下去，一杯水蒸大概15分钟，是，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后面的步骤，非常的简单，把它蒸熟，连你的蛋都可以一起放进去，所以你根本不用在那边就说好像我还要顾火，我还要怎么样，其实都不用，妈妈们都不用担心。所以等于是说食材你不用分别处理，你全部都丢在那个一个锅子，你就可以完成。除了坚果不要，对，其他所有都可以。那营养师今天阿娇姐准备的这些食材各有什么营养？成分对小朋友好吗？其实我真的很想赞美他，因为他今天啊，真的把小朋友需要的元素三大元素他都准备了。对。然后第一个呢，你不要瞪我，我觉得他就是对，我一面做，因为他可能等一下那个搅拌。我没有瞪你，我就怨念而已。好，就是淀粉类，比如说他用马铃薯跟所谓的豌豆仁嘛。对。那小朋友其实，尤其现在小朋友如果压力大，小朋友其实他的碳水化合物要增加，而且碳水化合物增加其实可以帮助小朋友成长哦。所以淀粉类东西它。具备了，然后另外呢，他用了所谓的在所有蛋白质里面吸收率最好的水煮蛋，然后水煮蛋，然后用里面的蛋黄，对，那蛋黄对小朋友的脑力发展还有记忆力来讲其实是非常好的，因为里面有卵磷脂的部分。了解，对，所以小朋友是可以多吃蛋黄的，对，其实可以吃蛋黄的，但一天1到2颗其实都是 OK 的。像那个异位性皮肤，我小孩不能吃鸡蛋，可是现在开始给他吃蛋黄。因为蛋白是比较多的过敏源，没错，所以蛋黄它可以吃，对，所以是蛋白比较多过敏源。蛋黄通常容易过敏的不只是异位性皮肤炎小朋友，如果容易过敏的，我们通常会建议先给蛋黄。那如果他慢慢可以接受，所以小时候我儿子比较会过敏，我就是都是用蛋黄，蛋白都是留着大人自己吃。我如果是我就想吃蛋白啊，因为大人比较喜欢蛋白的口感嘛。对，但是其实是蛋黄营养比较好，水煮蛋它吸收率很高，所以其实它有所谓的蛋白质。然后最后其实它放了所谓的一个小朋友比较难接受的红萝卜。但是它倒在里面就吃不太出来了吧？对，那红萝卜其实对小朋友来讲，尤其是现在秋冬，容易打喷嚏的啦、过敏的啦，或是刚刚提到的那种皮肤痒的啦，或甚至于女生比较容易干燥的，其实吃红萝卜非常好。是，对，所以其实三大营养素它都有具备，还有膳食纤维部分。好，不过阿娇姐刚刚把东西蒸熟之后，它放到一个大碗里面，放到一个锅里面。
然后你用了这个东西要把它捣碎，对，看起来也太酷了吧？这是一个捣泥器，因为我在想哦，很多妈妈其实如果你做的比较大量的时候，其实你要捣这些泥其实很辛苦的。那当然你也可以用电动的去捣，可是我觉得这个很方便，而且你在一般的烘焙坊买非常的便宜，100多块就有一个。哎，我觉得这样子很省，很省空间呢。对对对，因为有些人会是想要买什么食物调理器、什么搅拌器，那个都很大台耶。而且你还要比较不方便洗，对，我这个就很简单，烘焙坊都买得到。对，都买得到。Okay. 然后我这样稍微捣完之后，我如果希望它更碎，我就是用利用这个汤匙的背面，我稍微再把它压得更碎一点点。你知道它那个食物香气全部都飘上来，还有那个蛋黄的香味。然后接着我还要加一点香料。哎呦，对，加香料，可以加香料，加香料，还有加香料。可是我这个是天然的香料，扎克你不要太紧张，我这个是完全的天然的香料，它其实是干燥的这些香料，就是百里香啦什么之类的。讲话讲快一点，对，它是用天然的草本的香料，天然草本香料，对，所以一般呢，很多人会在这个步骤放进去，番茄酱。美乃滋，不要不要不要美乃滋，对，因为我觉得这两样东西对孩子都是非常不好的，对，而且都是加工品，所以我完全避免掉。但是我又希望说，他们在吃这一道的时候，不要有那一种就是。有些人很害怕吃到青豆的味道，有些人很害怕吃到红萝卜的味道，所以我就用有一些天然的香料加进去，是，然后让他们可以避免掉那个他们不喜欢的味道。这个然后这目前看起来都非常简单，就蒸一蒸，把它捣成泥，就这样而已，很简单。但等一下步骤更简单，然后我加一点点的盐巴，盐巴加进去，哦，这个盐巴加一点点，好，拌一拌，拌一拌，把盐巴大概就是拌均匀之后 ，OK， 开始来了。接下来拌完之后，是不是要利用家家户户也都会有的保鲜膜就可以完成了？其实你用保鲜膜也可以，不用其实更好啊！真的，因为妈妈的手绝对比保鲜膜更好，因为保鲜膜里头有塑化剂。哦，那因为我们这个多少还是更难一点。我们制作人在旁边呈现倒下去的一个状态。对，其实可是你可以示范用手捏吗？对，我可以示范用手捏。其实我在家里自己做的时候，给孩子我都尽量不碰到这些，连这个手套我都不碰，我会把手洗得非常的干净。我觉得妈妈手是最健康的。当然，当然。对，那我就用手，然后做给大家看一下。好，因为我们刚刚已经都有洗过手了，有大家可以放心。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子，你捏成一球的感觉。这个步骤也可以请小朋友帮忙。对，其实孩子们可以跟你一起做、其实小朋友如果互动的话，他自己做，他就会把胡萝卜吃进去了。对，因为他觉得他自己弄的，而且就很漂亮、很可爱。很多小孩子就会觉得我好喜欢这个过程，跟妈妈一起玩的这个过程。好，那我们就把它每个大家都搓的比较平均之后，有一点我是一定要提醒：一般呢，你做成马铃薯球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的做法会拿去炸。对，因为炸才会香嘛。是，可是炸呢，我又顾虑到炸很不健康。对很多妈妈来讲，你炸了那些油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当然，而且孩子吃了也不健康的时候，我们该怎么办？那我们又要那个香气。我告诉各位大家一个 pebble， 这个就是你一样用你的那个面包粉。哦，面包粉。对，那面包粉呢？其实我自己在家的做法是，我会把吃剩的吐司把它边边去掉。然后你那个吐司把它放到冷冻去，对，然后你再放到食物调理机打成面包粉。哦，所以就很健康哎，他没有用酥皮哦。对啊，你也可以用冷冻的酥皮把它打成面包粉啊。他也没有用外面买的那些面包粉，对，他自己做的可以这样做。所以就是面包把边去掉之后，冰在冷冻库里，对，然后它硬硬的拿出来之后打一打就变面包粉了。对对，酷，这个可以学起来。对，然后那我讲一下，我刚刚的酥皮是我自己做的。好，因为我们剩一分钟，这个 tips 我一定要告诉大家，你怎么样让它放到烤箱烤的时候也有那个酥炸的感觉。这个步骤很重要，就是你要面包粉加上融化掉的奶油，加一点点拌进去。融化的奶油。对对对。然后拌一拌，拌一拌，要拌匀，尽量不要结块，它油脂才会有香气。对，然后它就会有油脂在这个面包粉的上面。对。然后把它搓一搓之后，对，我们一样就把它裹在我们的这个马铃薯球。最后十秒钟，10、9，没有啦，不要给它那么大压力。然后呢？裹好之后就变成这样子。裹好之后就是像这样子，就是一个薯球这样。给镜头看一下。我们给镜头看一下。
有一点像珍珠丸子的这个过程，对不 对, 对？然后你再把它放到烤箱，像一般家庭用的小烤箱，你只要开15分钟，15分钟几度，你炸出来，因为小烤箱它其实没有温度的，是 OK OK。那你自己可以稍微慢慢，因为每一家的那个烤箱的温度设定都不太一样，你自己可以注意一下，烤出来的样子其实就是像这样，噔噔，就是像这样。然后呢，因为我自己觉得这个这样子当然也很可爱了，对。可是我觉得我们还可以有一个。就是那种 Pocky 棒啊呀、yeah, 对不对，对，我们用 Pocky 棒把烤出来的马铃薯泥插上去之后，它就有一点像棒棒糖、这个可爱、啊、哎呦天哪，我觉得今天好难评哦，如果我是小孩我真的评不出来耶，对不对，可以试试，我等一下可以试试看，我真的觉得它还蛮好吃，所以其实这样非常健康又简单的、马铃薯，我觉得妈妈们都可以上手，棒棒就已经完成了、完成。好，接下来呢下一段就非常紧张了，因为我们虽然要吃，但我们没有投票权。对，要不然我们投票是三位很可爱的小朋友。我们广告之后，到底是马铃薯球会胜出，还是苹果派会胜出呢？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的，今天来帮我们担任评审的就是我们三位很可爱的小朋友，上次也有来过啊，我叫到名字的话要举手喊哟哈，谁是 Ryan？ 秒睡了，好帅，好棒，好厉害啊，好有精神。好，我再叫一次，谁是 Ryan？ 呀，好厉害，你像玻璃一样，好棒哦。好，那我要来考考看，谁是 Jasmine？ 呀，厉害厉害哦。那到底谁是 Rachel 呢？哇，三位都100分，好难判断谁是那个胜利的那个人。但是你们今天三个人哦，要帮我们担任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哦。你知道是什么任务吗？什么任务？就是吃啊。现在饿不饿？饿哈，因为爸爸妈妈都不让他们吃东西，就是为了吃这一餐了。好可怜。那接下来呢？这个就是 Jacko 哥的玫瑰苹果派，然后要 PK 阿娇姐的。薯球，马铃薯球棒棒糖。那先 Ryan， 虽然你现在心情看起来有点不好，但你等一下吃完之后就会非常开心。我问你哦，一盆姐问你哦，这两个你看起来比较想吃哪一个？要投谁一票？哦，苹果派，他想要吃玫瑰苹果派。那 Jasmine 想要吃哪一个？苹果派。苹果派，为什么？为什么？跟弟弟一样。跟弟弟一样，可是他刚没有说他为什么哎。为什么？你说说看，是很漂亮吗？还是跟弟弟一样？跟弟弟一样。好了好，就是小朋友都喜欢一样了。那那个Rachel， 你想要吃哪一个？苹果派。三位都选苹果派，为什么想吃苹果派？因为是玫瑰花的。哦，是玫瑰。没想到年纪小小，玫瑰打动了。对，小女生喜欢。好，那你们三个就先吃苹果派好不好？既然大家都选苹果派，要不要？好，预备备，开动，来哦，我们来吃吃看苹果派。Ryan， 你可以用手拿就可以了。对，你要不要用手拿起来？用咬的，你是队长，用咬的。要吃到里面的苹果。哇，他吃好大口，好厉害哦。嗯，什么？哇，没想你用咬的，你都用拿起来，用拿起来就好了。对，哇，这个是苹果哎，厉害厉害厉害，对，對對用苹果，整个拿起来用咬的。哎、欸，你看看他们狼吞虎咽的样子，他们真的没吃完整，然后三天了都没给他们吃东西。哎呀，小朋友饿到这种程度，什么东西都很好吃啦，吼、嗯。好咯 Rachel， 你为什么想笑？你是觉得很好吃 ，Rachel？ Jasmine 也觉得很想笑，吼。好咯，害他害羞了，吃完咯 Rachel 一看就知道是毒舌派的美食。真的。好，那我们等一下是两个都吃完之后再来说说看，还是先说说看这个好不好？哎、欸，你好多那个白白的，好像圣诞老公公哦、喔。那一佩姐问你，你觉得那个苹果派好吃吗？好吃哦、喔，要带多外带回家吗？要不要外带？不要，好吃一个就好了。苹果派好不好吃？好吃。啊，吃起来什么感觉？苹果。非常诚实。来 ，Rachel， 苹果派好不好吃？好吃。啊，什么感觉？吃起来？苹果、哦，好吧，就因为小朋友的形容词真的比较少一点，甜甜的，对不对？甜甜的，对不对？好，那接下来你看这个棒棒糖也很厉害、嗯，我们要不要吃吃看棒棒糖？
好好哦，你要好不好？你看姐姐说很大声，好不好？好，好 ，OK， 好来，棒棒糖给你，吃吃看哦。哇，厉害，都不知道在棒棒糖里面其实藏着一佩姐最讨厌的青豆呢，好恐怖。好，棒棒糖，吃完之后好像三个表情看起来都还不错。棒棒糖怎么样？好吃吗？好吃，好吃哦。好，那棒棒糖吃起来，你知道里面有你有吃得出里面是什么吗？饭饭。有饭饭哦，马铃薯其实就是跟饭，就是淀粉，就是淀粉，对对对。那你有吃到红萝卜吗？你有吃到青豆吗？你这样会吃到吗？他说你喜欢红萝卜吗？喜欢，喜欢。那你喜欢青豆吗？就是一颗一颗的豆豆。也喜欢，他不挑食，很厉害。小朋友，那个 Rachel， 你刚刚，你还没吃吗？你吃一下，你吃，有吃了，你喜欢吗？这个喜欢。那你里面有吃到什么？苹果。好厉害哦！苹果派的忠实喜爱者，真的，他喜欢苹果。那你觉得，你觉得这个要让你外带，你要不要？不要。好吧，好，不要哈。小朋友是很诚实。好，那那个 Ryan 呢？你喜欢？你吃完了？他全部吃完嘞！哇，掉了，掉了，是掉了。好，没关系。那你刚刚那个好不好吃？你吃完了，是不是？你吃完了吗？好吃，好吃吗？好吃吗？大声回答，好吃。那里面有吃到什么？有什么？苹果。Yes。吃完以后想吃苹果派的人举手。总之就是好吃啦，好不好？他们刚刚已经忘不了苹果派的味道。好，接下来就是投票时间了，好不好？你们三个人要帮怡佩姐姐一个人投一票，看你们要选哪一个。那我们就请Jasmine 先投好了。苹果派跟刚刚你现在在吃的这个，你要选哪一个？苹果派。什么？苹果派。好，不加思索，马上选苹果派。那 Rachel， 你要选哪一个？苹果派。你知道哪个是苹果派吗？因为你两个都说苹果，哪个？哪个是苹果派？这个。OK， 好。Ryan， 你是男生哦，因为你一定要吃，选些不一样。你想要选哪一个？哪一个？哪一个？棒棒糖还是苹果派？苹果派。苹果派。苹果派三票，所以 Jacko 哥获胜了。不过其实胜负不是重点，重点是说，其实刚刚虽然阿娇姐的这个棒棒糖、薯泥棒棒糖，小朋友并没有选。但是他们都说好吃，对。可是我其实不会在意的一点，是因为我知道孩子们其实对苹果派都有一些很深入的印象。